中秋节大家都在烤肉赏月，不过也要特别注意是天兔台风越来越逼近台湾了。中央气象局表示，迎风面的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地区首当其冲，最快在19号的深夜有可能就要发布海上警报，在20号的时候可能就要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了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气象局预估中秋节的晚上，北部东半部都有短暂的阵雨，雨量较多，而北台湾民众赏月的机会是渺茫的，反倒是中南部维持午后雷阵雨形态，入夜之后还是有机会可以边烤肉边赏月。星期五晚上开始，各地的降雨几率大增，迎风面的北部、东半部、恒春半岛将有下豪雨或大豪雨的机会，中南部则是短暂阵雨，而周六、周日天兔台风环流笼罩，全台湾明显有雨，尤其花东及南部地区。尽管天兔台风主要在台湾南方海面移动，但是气象局也不排除有登陆的可能。一直得等到周日台风远离之后，降雨才会逐渐的减缓，恐怕这中秋4天的连假，民众都得在雨中度过了。记者王君栋综合报道。